真是倒了个大霉啊！怎么又在这遇到你了？我跟你讲，我要不是只有这儿的看，我真的是打死也不会在这吃饭。我要是知道你在这儿，我也不会存这么多钱。哎，江湖，站好了。 嗯，哼，雪思，你好得意呀！你真的好得意呀！你别这么得意，真的别这么得意，行不行？徐总。 喝多了，我去给这些女士倒杯热水。嗯嗯，好。江湖，你站好了！哎呀，江湖，你这是喝了多少酒啊？还都是白酒。要干什么？你靠我可以，别吐我身上啊！站好。 坚持一下，我送你去洗手间，走。哎，徐总，来来来，我给你穿上。好，来，真的，不好意思啊，没事，江湖喝多了，喝多了啊。你们以前都这么喝吗？没有，我没见他这么喝过啊。 心情不好啊，心里受不了，就喝多了。你们是在和谁一块吃饭？就自由区以前那些老人嘛，想把他们给叫回藤院一起揍，但是没有一个人肯回来。这人情比纸薄，个个都是白眼狼，真的。哎，不好意思，这边，哎呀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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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赔偿吧，不要，你没事了。